这些宝树行距间隔排列非常整齐，叶片间距也井然有序，在树叶之间盛开着许多美妙的花，花上自然而然生长有许多油金、银、琥珀、珊瑚、砂磲、琉璃、玛瑙等七宝组合而成的果实，每一片树叶的大小正好为1000米，上面有千种颜色、百种图案，如同各大天王的冠冕璎珞一样奇妙。还有许多盐浮檀金色很是美妙的花，好似旋转的火轮，婉转在树叶丛中间。那树上的各种果实就好像地势天的宝瓶，那宝瓶上面有大光明，变化成数不清的壮帆和宝盖。这些数不清的宝盖中映现了这极乐世界所有的佛事。那十方世界的佛国净土也全都在宝盖中显现。修行人观想见到这些树后，还应当按顺序一一观想树的茎、叶、花、果，使这些景象都能观想得分明了，便是树相，也称之为第四观。接下来应当观想七宝池中的八功德水。七宝池八功德水如何观想？极乐世界上有多种池水，每一水池也都是用金、银、琥珀、珊瑚、砂磲、
琉璃、玛瑙等建造构成合成。那池水质地柔软，那水从如意珠王中流出，分成十四支流。每一支流都呈现出七宝颜色，水流以黄金来做渠道，渠道下用杂色金刚砂铺底，那各大支流的水中有六十亿朵七宝莲花，每一朵莲花不大不小。正好二十四万年，有摩尼宝水流注在花间，也浇灌于宝树上下。流水之声细微神妙，均在演说苦、空、无常、无我等各种佛法，继而又赞叹诸佛的三十二相、八十种好。如意珠王闪耀着金色的微妙之光，那些光幻化出各式各样的鸟，那些鸟一齐优雅的鸣啼，那些鸟发出的声音都在念佛、念法、念僧，这便是八功德水响。在观想法门中被列为第五观。世界那由各种宝物合成国土的每一地界上，都有五百亿幢宝楼，那些楼阁之中又有无数的天神在歌舞，那些乐器悬挂在虚空之中，如同天宝幢一样，不用人去演奏，而自然冥想。这各种的音乐都在演说念佛、念法、念僧。这观想成功后，就叫做初见极乐世界宝树、宝地、宝池，这是总的观想，称为第六观。若修行达到此观想者，可免出无量亿时劫中的极重恶业，命中之后必将得以往生极乐世界。依照我的传授方法来进行此观想的，视为正确的方法；若按其他方法来修行的，就是不正确的邪观。
世尊告诫阿难和维提心，你们仔仔细细听好，用心去思考，我将为你们分别解说去除苦恼的方法，你们好好的受持熟记，并向大众广为传播宣说。佛说这话的时候，阿弥陀佛出现在空中，观世音、大势至这两位大菩萨侍立在他左右。阿弥陀佛的光明强烈炽盛，已经是闻所未闻，百千万亿的阎浮檀金色也不能够与那光相提并论。维提西夫人意外见到阿弥陀佛，连忙扑倒在地，行大礼参拜。参拜完毕，维提西夫人请教释迦牟尼如来说：“世尊，我现在因有您的佛力加持的缘故，才有幸见到阿弥陀佛以及两位大菩萨，但未来的众生将怎样才能见到他们呢？”释迦牟尼如来告诉维提西，要想见到阿弥陀佛的人，心里应当升起这样的意念：在那七宝地上有无数的莲花，那莲花在每一片莲叶衬托下显现百宝颜色，每一叶上有八万四千脉，犹如天上的图画，每一根脉线上放出八万四千种光，那光寥寥分明，都可以通过观想而看得清清楚楚。那稍小的莲花和荷叶，也都有直径为500万米大。这样的莲花有84000片莲叶，每一片莲叶上有100亿颗摩尼珠王作为装饰，每一颗摩尼珠发出1000种光明，其光如同一个巨大的七宝合成的盖子，折射在整个地上。那花台是释迦毗卢伽如意宝座的，这个莲花台用80000金刚真殊伽宝、梵摩尼宝、妙珍珠网作为装饰。在这莲花台上自然而有4柱的宝幢，每一宝幢都好像1000000亿座须弥山。宝幢上的宝幔如夜摩天宫，又有500亿微妙的宝珠作为装饰，每一颗宝珠有84000种光，每一缕光放射84000种不同的金色，
每一种金色，遍照极乐国土每一角落，随处变幻不定，现出种种的意象。有的变为金刚台，有的变为珍珠网，有的变为五彩云。这些金色随顺各处变化而显现，所变现之相物皆都用作佛事，这叫做花坐相，观想法门中称为第七观。佛告诉阿难，如此神奇的莲花，本是由于法藏比丘行愿之力所以成就，若是想观见阿弥陀佛，应当先修行此花坐相。修行花坐相时，不得有杂念干扰，每一片叶，每一颗珠，每一缕光，每一座台，每一个钟，皆应依次一一观想到。能观想到如同在镜中自己看自己的容颜一样清晰时，便修成功。修行慈想成就者，可以灭除五万亿时劫的生死之罪，在将来之世往生极乐世界，依照我的教导而修行此观的是正确的观想法，若不依此观想，便是无正确的邪观。佛告诉阿难和维提西，修行得见此观后，接下来便应当观想佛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诸佛如来是法界法身，存在于一切众生的思想意念中，因此你们的心观想佛时，你们的心即是佛的三十二相和八十种好，是你们的清净本心作佛，你们的清净本心就是佛。十方三世一切诸佛的智慧都是从清净本心中油然而生，因此应当执着于一心，细念于一意，仔细地观想阿弥陀佛，观想佛的十大德行：无上士、正遍知、明行足、善事、世间解、调御丈夫、天人师、应供、佛陀、世尊。要想观想阿弥陀佛的形象，必
须要做到，闭上眼，睁开眼，都见到那阎浮檀金色的阿弥陀佛坐在莲花座上。修行到这一地，极乐世界的七宝庄严之下，观想那里的宝地、宝池、行行宝树，使那些景象在脑海中都寥寥分明，十分清晰。那极乐世界的空中飘逸着数不清的天然宝幔和百宝罗网，当这些景象牢牢铭刻在你的心中，便会一目了然，如观看掌中之物一样清楚。这些景象深入人心以后，又应当观想一朵大莲花在佛的左边，这莲花要与前面的莲花一模一样。在那莲花的右边，观世音菩萨坐在左边的花座上，观世音菩萨身体的金色也与阿弥陀佛的身体色光一模一样。那大势至菩萨坐在右边花座上，这景象观想成功后，阿弥陀佛和两位大菩萨会大放光明，那金黄色的光都照射在那些树上，在那些树的下面也有三朵莲花，那些莲花上各有一尊佛和两尊菩萨的法像，整个极乐国土都布满了这些莲花、佛、菩萨像。这一观想又成功后，这修行者将听闻到水流、光明以及珠宝树、浮焰鸳鸯都在演说高深莫测的佛法，不论是处在禅定状态当中，还是已出了禅定状态，都能时时听闻到这不可思议的佛法。修行者在观想的入定状态中听闻到的佛法，出定以后仍然清楚记得，一直不忘，与入定状态时所得的佛法一样。若是初定、入定听闻的佛法不同，这说明这位修行者的修行方法是错误的。若初定、入定听闻的佛法相同，便叫做初想见极乐世界，这便是相想，在净土法门中称为第八关。修行者到了如此境界，那无量亿劫以来形成的生死之罪都即可消除，不用等到来生，在现在世中即可获得定见法身实相的念佛三昧。按照这样的方法来修行的，就是正确的。
否则就是不正确的方法。佛继续说道，修行成就到了这一阶段后，接下来应当观想阿弥陀佛身体所发出的光明。阿难，你应当知道，阿弥陀佛身为百千万亿夜摩天浮檀金色，佛身高达240万亿公里，双眉中间的白毫光向右自然旋转，如同五座须弥山那样高大。佛的眼睛好比四大海的海水一样深广，清白相间，寥寥分明。佛身上的毛孔发出的光明，跟那须弥山的光芒一模一样。阿弥陀佛顶上的圆圆的光环，有百亿个三千大千世界那样大。在圆圆光芒之中，有百万亿条恒河之沙粒一样数不清的化身佛，每一尊化身佛同样也有众多数不清的化身菩萨作为他们的侍者。那阿弥陀佛有84000种殊胜美好的相貌，每一种美好相中又有84000种较小极锐特征，每一种极锐特征中又有84000种光明，那些光明都照顾到十方世界念佛的众生，以摄护他们将来能够顺利往生到极乐世界。阿弥陀佛的光明以及形象特征，以及他的化身佛的光明和形象特征，都无法用言语能够加以描述，但修行者能够观想到这一阶段，那么这人的心性中都能够全部见到这一事项，也就能见到十方一切世界的诸佛，因能见到诸佛的缘故，所以叫念佛三昧。修行得到此观想的叫做观一切佛身想，因观想佛身的缘故，也可见到佛心。佛心是什么？佛心便是大慈悲心，佛心便是以无分别的、平等的去度化众生。修行得到此境界的人，在这一生生命结束后，便可往生到阿弥陀佛座前，证得无生无灭之智慧，获知法界中道实相。因此有智慧的人都应当至心一处，用心的观想
阿弥陀佛。观想阿弥陀佛的方法，是从佛的某一个形象特征入手，如指观想眉间的白毫光，佛的84000种的殊胜相貌特征，也自然能全部观想到。能观想到阿弥陀佛形象的人，自然也能观想到十方无数的诸佛，因为能观想到无数诸佛的缘故，诸佛都将现身在这人面前，为他受记为未来佛。这便是遍观一切色身相想。在观想法门中列为第九观，依照我教授之法修行此观想的，才是正确的观想方法。若用其他的观想法，便是不正确的邪观。佛对阿难和维提西说，修行观想阿弥陀佛到了了分明的程度后，接下来应观想观世音菩萨。这位菩萨身高32000000000亿那有大，紫金色的身体，头顶上有肉髻，头部有圆光，面宽1000000余寻。在那圆光之中，有500尊化身佛，都像释迦牟尼如来一样。每一尊化身佛有500个化身菩萨和无数的诸天神人，作为侍者，举身于圆光之中，六道众生的一切色相，也皆全从圆光中显现。该菩萨头顶上有毗楞伽摩尼宝做成的天冠，其天冠之中有一尊矗立的化身佛，高25游旬。观世音菩萨脸色如净浮檀青色，眉间的白毫像，具备七宝的颜色，流现出84000种光明，每一种光明中有无量无数的1000000化身佛，每一尊化身佛有无数的化身菩萨作为侍者。这些光明之中的化身佛和化身菩萨自由自在地变幻影现，遍布于十方诸佛世界。观世音菩萨的手臂是红莲花的颜色，那手臂发出80亿微妙的光明作为装饰，那些光明里显现了极乐世界里的一切庄严景象。观世音菩萨的手掌发出如同500亿种各式各样的莲花色的光芒，他的10个指端有84000种图画，好像
图章一样，每一个手指上面的画都有84000种颜色，每一种颜色又发出84000缕光。那光轻柔转细，普照世间一切。那观世音菩萨接引众生时，就是用这宝手的。观世音菩萨行走时，他脚底的千佛轮下自然出现，发出500亿光明的莲台，脚落地时，自然而然有金刚摩尼花纷纷扬扬飘舞在世间。观世音菩萨其余的身体特征基本上跟佛的身体特征是一样的，唯一的区别在于观世音菩萨头顶上的肉髻像还赶不上佛。这便是观想观世音菩萨真实色身像，是观想法门中的第十观。佛告诉阿难，如果想见到观世音菩萨，都必须按照这个方法来观想。这个观想修行成功后，一生都不会遇到什么灾祸，消除所有的业障，除去无数时劫生死之罪。像观世音这样的大菩萨，只听闻其名字，便获得无量无边的福德。更何况认真仔细地去观想它。若有想修观想观世音菩萨的人，应先观想他顶上的肉髻，接着观想天冠其余的各个特征，也应按照相应秩序一一观想到，直到全都了了分明，就像看自己的手掌心的物体一样清楚。按照这个方法修行的是正确的观想法，如果用其他方法来观想的，便是不正确的邪观。接下来观想大势至菩萨，大势至菩萨身量的大小同观世音菩萨一样，他的脸面宽125由许，头部发出的光照射250由许。大势至菩萨的身体通体发出的光明照耀十方世界，都成为紫金色。跟他有缘的众生都能得见到，只要见到大势至菩萨身体一毛孔放射的光，即可以看到十方无量诸佛的净妙光明。所以
这位菩萨又被称之为无边光菩萨。这位菩萨还用智慧之光普照一切世间，让有缘众生得以脱离地狱、恶道和畜生这三途恶道，得到无穷无尽的法力，所以又被称之为大势至菩萨。这位菩萨的天冠上有500朵宝花，每一朵宝花中都有500座宝台，那十方的佛国净土的形状都在每一座宝台中展现。大势至菩萨头顶上，如同波头摩花的肉髻上，有一个宝瓶，宝瓶中装着各种各样的光明。那光明中也都展现了各种佛事。大势至菩萨其余的身体特征与观世音菩萨基本上一样，没有什么差别。这菩萨行走时，十方世界一切的山水大地都在震动，在震动之处有500亿朵宝花出现，每一朵宝花的庄严之相高洁显赫，如同极乐世界中的花朵一样。这菩萨坐下来时，极乐世界的七宝国土都会发生晃动，从下方世界的金光佛国到上方世界光明王佛国之间，如尘埃一样，无尽多的诸佛世界里分身的阿弥陀佛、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都回到极乐世界，他们遍满虚空，坐在那莲花宝座之上讲经说法，嫉妒处在生死苦海之中的众生。修行这个观想方法的叫做观见大势至菩萨像，也就是观大势至菩萨色身相想，在观想法门中为第11关。观想大势至菩萨的人，清除无数时劫、无数生死之罪；修行此观想的人，下一生就再也不会经过胞胎中转世，常常周游于十方世界的诸佛国土。此观想成功后，就叫做具足观想观世音大势至菩萨。